各位，伊毋是嘉玲，伊只是利用家己甲嘉玲洗做一模一样的面，冒用嘉玲的姓。其实伊是千面女郎的手下张嘉燕。你说他不是嘉玲，他不是嘉玲，张嘉燕，你是怎么想的？甚至对阿嬷还好，这个小孩子好清清啊。老婆，我是真的还是假的，你应该分得清楚。你别听王阳芳，你了后别讲话。你走，别跟你小妹同款，嫁到我的婚礼。这不是你的婚礼。由我来决定。那我两个家里，嘉燕跟嘉玲是相亲的，伊出事了，我叫阮太太为难伊，所以唔敢甲伊留喺身躯边，只系甲伊送啦。不过嘉玲做出事，心脏就不好，所以我甲老二做家，干那个嘉燕三个人，煞还用袂掉。你早就知影，少峰身躯边的人不是嘉玲。嘉玲还拉去了，因你丢下我。我家家里出代志，所以你唔敢讲。阿姆好加塞，提供不要保庇，我家里平安倒转来。找我来找什么女人？我想要问伊，是安怎伊要对阮夹家，用这样卑鄙的手段？叶少峰，你要怎样问伊？应该明嘛？高云雀，你做歹代志，咱也袂算的。后一个我找人就是你。少峰，我爱你一世啊，拢甲我记条条。我恨你一世啊，你是绝对无可能留在我的心内。